这什么地方？看着挺有意境的。不就是每个学校都有的谈恋爱的地方吗？那你之前也跟那些暗恋的人来过？才没有呢，长这么大我是第一次来。是吗？这么久，我也第一次。知道我刚才跟蒋爸说什么了吗？ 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以后一秒都不想分开。好。若隐若现。 写满的明信片，醉得奶茶烟火的公园，每句话刻画在心间。想陪着你慢慢穿越这个夏天，情绪渐渐。原来你暂时走开的那一个瞬间，我心不在焉。快快快快，雨会让我看清的线。快快快快，梦境真实的细微。 没发觉，感谢时光缔造的一切。亲密感是凝望你的眼眸，终于彼此双手在焦点间交错。你是我最小确幸的收获，多少的浪漫春天，让甜蜜有了花。 追这么久，我们到了。几点了？聪真。小姐，你跟我老大一起吗？又找你老大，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出大事儿了！三床家属把医院告了，顺便把老大也告了。什么？ 看来得回家挨骂了。